天获罪。安倍首相是我亲爹，被刑拘小哥火了。网民斯波达野太君因发表亲日亲台言论，遭刑拘网络图片。微博用户名为斯波达野太君的网民近日被指因在社交媒体上发表韩经日精神上是日本人和亲台的言论，令中共警方震怒，令其删除相关言论，并在微博上公开要这位网民自首。该网民现已被中共公安以所谓涉嫌寻衅滋事罪将其刑事拘留。大陆媒体17日报道，网民斯波达野太君曾发文劝安倍首相是我亲爹，你有脾气这就是命不好生，在了错误的国家结果只能拥有悲惨的未来，我这辈子一定要多做好事，争取下辈子当台湾人或日本人。他也提到，统一后中国警察会欺负台湾人，所以台湾人民拒绝统一，哪条法律不许说台湾国了。随后四川绵阳公安通报拘捕一名曾发表王警王国等不当言论的网民斯波达野太君，并未收声，还与其他网民展开口水战，并将当年震惊社会的杨家案主角杨家的照片作为头像。赞助商链接，赞助商链接。斯波达野太君在绵阳网警要其自首后，在微博发声。微博8月14日下午，四川绵阳市公安局网安支队在官方微博上向斯波达野太君发出警告，要求他立即删除所有不当言论，并前往公安机关自首。随后又指他涉煽动分裂国家罪、寻衅滋事罪等。该网民被点名后，不仅迅速删除了所有微博博文与评论，又发私信给绵阳网警道歉，解释自己只是随口说说，旨在鞭策中国警察。网警，你误会我了，我没有支持台独的意思，我说台湾国这三个字的潜在意思是希望中国警察能把自己的素质和工作态度做得跟台湾警察一样好，再统一。台湾警察素质很高，工作态度认真，我只是希望中国警察能像台湾警察那样优秀，这样统一后对两岸人民都有好处。台湾警察对犯罪分子采取非常坚决的抓捕手段，对普通民众非常热情，而中国警察受舆论限制，对犯罪分子往往畏手畏脚，采取不了强制措施，对普通人民又不够热情。我只是希望中国警察进步而已。他还贴上了一篇自媒体夸赞日本警察的文章，表示自己不是喜欢二战时的法西斯日本，而是喜欢现代法治化的日本。而当日说出安倍是我亲爹这句话，是因为其中包含了自己很想做一名日本警察的愿望。赞助商链接，赞助商链接。斯波达野太君在微博解释之前的言论后，仍被刑拘。微博中共安徽省马鞍山市公安17日通报，在16日晚以涉嫌寻衅滋事罪刑事拘捕网名斯波达野太君的18岁杨姓无业男子。斯波达野太君的事件获得网络关注，涉嫌煽动分裂国家罪及寻衅滋事罪，若被定罪可能被判处5年以上徒刑。斯波达野太君可能将成为大陆收紧舆论的当下因言获罪的最新案例。